各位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大家上线收看彼岸文化出品的第53期，由蔡宏主讲的主题讲座之《欧美著名百科全书式博物馆巡礼》。我是本期的主持人赵佩瑶。每一期呢，我们的讲座都会有一些新加入的朋友们，所以啊，佩瑶希望先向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彼岸文化。彼岸文化从2020年6月开始，在线上推出了一系列的文化讲座。主创团队一直秉承着用原创的视角和精心打磨的内容，将中华文化在国际文化研究领域以及博物馆界的影响，以一种多元化的形式向大家展现出来。在纪念张爱玲100周年的系列讲座当中，以美国南加州大学珍藏的张爱玲遗物展为切入。我们是有幸请到了国际著名电影演员陈冲和 UCLA 大学中国电影文化研究专家 Michael Berry 白瑞文教授，进行了一次关于张爱玲作品在影视化当中的探讨。在纪念鲁迅先生诞辰140周年的主题讲座当中，我们请到了鲁迅先生的长孙周令飞先生以及文化学者曹新元教授，一起聊了聊明信与现代文化。在去年8月份，我们邀请到了艺术家王满胜老师，以艺术家在纽约汉蒙德博物馆日本花园的展览云游为题，一起畅聊了在疫情当中的思考创作和展览。近期呢，我们是和东京国立博物馆携手，一起从东京国立博物馆的展览当中看文化交流与传承。那么，佩瑶刚刚提到了这一些精彩的往期内容，大家都可以在 YouTube 以及哔哩哔哩的彼岸文化频道当中找到。所以，呼吁大家在 YouTube 和哔哩哔哩上搜索"彼岸文化"，然后呢，点击订阅 Subscribe，就是对我们最好的支持了。同时，也欢迎大家加微信 BACLAA 进入彼岸文化的微信群，我们之后的活动信息都会在群中进行公布。除此之外呢，佩瑶还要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中文播客"懒蚂蚁 Roamer FM"。无穷无尽的波点，漫无边际的镜面，在纽约、在日本、在博物馆里、在街头的 T 恤上面，无论何时何地，你可以看到这样的作品，就知道啊是出自这个艺术家之手了。红色的齐刘海、大波点的外套，它的个人特质呢，也是很难让人忽视。所以呢，我们这一期 Roamer FM 和大家讨论的就是这位波点女王草间弥生。草间弥生最鲜明的创作特色就是漫山遍野的波点，没有边际，也没有尽头。他用这样一种无限蔓延表达自我在其中的消融。可以说啊，这一位从小呢就被诊断患有高度性障碍以及性行为恐惧的艺术家，是在用不停的创作的方式来治愈自己。更多的精彩内容，欢迎大家关注我们的 Roamer FM。好，说了这么多呢，那么接下来呢，就正式进入到本期的讲座环节。我们说啊，文化艺术由看什么、怎么看，以及什么是百科全书式的博物馆。欧美最著名的几座百科全书式的博物馆，各自的特点又是什么呢？我们在有限的时间里面，如何不错过镇馆之宝，或者是重点的馆藏精品呢？所以，游历欧美博物馆20多年的蔡宏女士，将会以她博览群书以及博物馆的多年经验和系统梳理的第一手资料，跟我们分享在百科全书式大型博物馆内游览参观的观览之道，并且呢，会在这一次博物馆巡礼的讲座当中，围绕上述的问题进行讲解。蔡宏女士毕业于北京大学和南开大学，主修国际经济法。曾经在南开大学任教，后从事职业律师，并在中港两地担任跨国公司的高管，现在是跨界从事人文艺术普及。自1995年起，蔡宏经常游历于国内外各大博物馆，并从2005年开始系统的研究西方艺术。在2015年，是作为执行策展人，筹办了西班牙大师苏比拉克中国巡回大展。
自2016年开始，开办了人文艺术系列讲座，与大众分享欧、美、日等主要博物馆的观览之道与石油的攻略。那么在讲座当中，欢迎大家在 chat box 里评论和提问。那么稍后呢，我们也是会汇总大家的问题，在 Q&A 环节和嘉宾直接进行交流。好的，那么接下来呢，马上请出蔡宏老师为我们开讲。好，谢谢佩瑶的这个亲情推荐啊，他介绍的其他的也都是非常非常的这个精彩啊，咱彼岸文化的其他的讲座真的是很精彩，我很早我就开始听啊。那么在过去的3年里呢，彼岸呢曾邀请了欧美、中国大陆及香港地区的博物馆业内专家，跟大家分享了世界主要博物馆的收藏来源和建馆历史等等啊，为大家参观博物馆提供了相关的历史背景。那么我作为博物馆的资深爱好者和美誉普及者，我在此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在有限的时间内如何有效地观览博物馆，特别是那些藏品几十万、种类繁多的大型百科全书式博物馆。那么，我们现在很多朋友都非常喜欢这个文化艺术游，也就是说，在早期可能很多朋友去比较习惯于去观赏大自然啊，然后观赏了一段时间之后，就觉着说，哎，我要转向文化艺术游。那么，我们在这里头呢，会讲一下文化艺术游看什么。怎么看啊？那文化艺术游主要看什么呢？我给归纳了一下啊。那第一个就是博物馆啊。我们说的博物馆，其实它包括了美术馆，还有收藏馆，所以它在英文里头呢，并不一定都是 museum 啊。有的时候像美术馆，它就是像这个很多美术馆，它都叫 National Gallery 啊，叫一般都翻译成某某国家的国家美术馆啊，另外还有收藏馆 collection 啊。那除了博物馆，这是大家比较熟悉的一类，还有一类是建筑，尤其我们去欧美特别是去欧洲，很多人都会去看神庙，对吧？神庙呢，我们大家特别熟悉的，比如说埃及的各个神庙啊，希腊的非常著名的帕特农神庙。啊，还有什么宙斯神庙、阿波罗神庙啊？另外呢，还有竞技场，比如说我们这边可以看到的啊，罗马竞技场啊，古罗马的竞技场。另外还有宫殿啊，宫殿呢，这个很多欧洲的古老的宫殿，它们的装饰非常非常华丽啊。还有一类建筑是大家出国艺术游的话是一定要看的，那就是大教堂。啊，欧美的大教堂非常多，那是不是所有的教堂都值得去呢？对我来说啊，我是一般都要看每个地方它都有几类这个教堂，我是一定要去的。一个叫我们翻译成中文叫宗座圣殿啊，英文是 Basilica 啊，还有一个是主教座堂，英文是 Domo 或是 Cathedral 啊，所以这一类，它都是属于在某个省或某个城市非常重要的教堂啊，我一般都会去参观。那还有一类呢，就是遗址或遗迹啊。那我们大家最熟悉的像雅典卫城啦、古罗马广场啦，这都是非常著名的遗址或遗迹啊。那么怎么看？我相信很多人一开始都是走马观花啊。我一开始到海外的艺术游，我也是走马观花啊。那很多人听完我的课之后呢，后来就说：“哎呀，我原先白去了。”其实我倒并不觉得你走马观花是白去了。就走马观花的好处，就一开始先给你一个空间的概念啊，然后让你有个感性的认知。我觉得这也是有必要的，就是你首先感兴趣，你才会对它有进一步的研究。啊，那么接下来呢？可能第二步，很多人就是你去那边看，你至少你要知道这个博物馆它的镇馆之宝是什么。有的时候我们叫镇馆之宝啊，但是很多博物馆自己的官网上它叫馆藏经典作品啊。
那么还有一个，你再深一步，再深一步需要看什么呢？我就对于我来说，我就开始梳理观澜主线，然后就去系统的去看某一类的这观澜主线，它所呈现出来的文明史啊。那么接下来我们要讲一下什么是百科全书啊？什么是百科全书是博物馆？百科全书是博物馆呢？我们在讲这个之前呢，我们先介绍一下西方博物馆的主要分类啊。一般来说啊，西方博物馆主要分为三大类，第一类是历史啊，包括人类史啦、考古遗址啦、名人故居等等啊，它都属于历史类。那第二大类呢，属于艺术类。这个就包括绘画、雕塑、建筑艺术、工艺品、装饰艺术等等啊。那么第三大类是属于科学类，是自然历史博物馆、科技馆等等啊。像我右下面的这张图呢，就是伦敦自然历史博物馆啊，很多家长都会喜欢带着孩子去这边看啊。右左上面这个图呢，那就是大家都非常熟悉的纽约大都会博物馆啊。那么在这个三大类里头，百科全书式博物馆呢，一般呢把它归为艺术类啊。那么它的特点是什么？它的特点呢，第一个就是世界性啊。世界性主要是指的这一类百科全书式博物馆，它是致力于汇集、收藏、保存和展示全球各地的人类历史和文化艺术，而不是只局限于本国的历史和文化艺术啊。所以这一类的博物馆呢，也被称作环球博物馆或世界文明博物馆啊。这是它第一个特点。第二个特点呢，就是规模大啊。那么欧美大型的博物馆机构呢，它的藏品一般都有几百万件。一会儿我们会分别谈这个各个主要的这个博物馆啊，会跟大家讲啊，每个博物馆它大约藏品有多少。那么即使少一点的也至少也有几十万件啊，所以他们的藏品规模非常大。第三个呢，就是他们的藏品，第三个就是藏品的这个经典多啊。比如说他们很多极具代表性的经典藏品呢，都被载入东西方的艺术史册啊，所以这是他的这个最主要的啊这个三个特点啊。那么我在做美育普及或者博物馆普及的这些年呢，实际上被问到的最多的问题啊，是这么样几个。那这些问题呢，可能也跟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重点有关啊。第一个就是到某个城市后要观看哪个或哪些博物馆啊。第二个问的问题，就是博物馆的哪些镇馆之宝或主要经典藏品不容错过啊。第三个就是在大型博物馆如果待半天或一天，那我该重点看哪些藏品啊。那第四个问题呢，就是馆藏经典作品好在哪里啊，如何赏析。那第四个问题呢，我只能用最简单的最精炼的语言跟他说一下他好在哪里，如何赏析呢？我们在今天一个多小时的这个课程时间里呢，没有办法跟大家详细赏析啊。以后我们会在彼岸平台逐渐会上每一个博物馆的详细的课程，在那个课程里一般都是两三个小时，在那边我们会给大家有详细的赏析啊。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谈了今天我们要讲的四大，我们首先先介绍世界四大百科全书式博物馆啊。这个世界四大百科全书式博物馆呢，我们按它的成立的时间啊，大家看一下啊。第一个，大英博物馆啊，它成立时间1753年。第二个，我相信会出很多人的意外，很多人都以为第二个肯定是卢浮宫了，我一开始也这么以为，后来一查资料不是。第二个是谁呢？是俄罗斯的埃尔米塔什博物馆啊。可能国内的人呢对埃尔米塔什这个名字不是很熟，但是对东宫
比较熟啊。实际上它作为博物馆的全称，它叫埃尔米塔什博物馆，它成立是在1764年啊。那么接下来第三个才是卢浮宫啊，卢浮宫成立的时间是1793年啊。所以大家看这三座博物馆都是在18世纪成立的啊。那第四个呢，就是大都会艺术博物馆啊，它是在19世纪成立的，1870年啊。好，接下来我们就看这个。首先啊，我们按时间顺序来看啊，第一个就是大英博物馆。大英博物馆呢，我们先让就是先简单介绍一下啊，这样的话大家都知道各个博物馆它的成立以及它的收藏重点等等啊，这些特点都是什么啊？大英博物馆呢，它是在创建于1753年啊，它创始原始收藏来源于一个私人，这位私人呢叫汉斯·斯隆爵士啊，所以原始收藏都来源于他的私人收藏。那么斯隆爵士他是一位酷爱古玩的医生啊，那么他在1753年去世时候，就将他在世界各地收集的这个藏品啊，多达71000多件全部遗赠给国家。那他这些71000多件呢，就是包括了很多种类啊，像书籍啊，什么版画啦，古玩啦等等啊，所有的就很杂，所以他就将这些遗赠给国家。那么大英在他的这个基础上决定要成立一座也是国立的啊，一个大的博物馆啊。那么什么时候正式它开放的呢？是1759年的1月15号，大英博物馆首次对外开放。啊，那大英博物馆是世界上首家对公众开放的国立博物馆。啊，我原先在讲这类课的时候，曾有朋友说，哎，我们去这个佛罗伦萨，听说乌菲奇，它是世界上第一个博物馆。那个也不准确啊，但我们现在呢强调的不是说这个博物馆它是最早这个设立的，而是指的它是世界上首家对公众开放的国立博物馆啊，这是它的重点啊。然后它有一个宗旨特别好，它自成立以来一直到现在啊，它的宗旨都没有变，它说它要对所有好学求知知识免费开放，所以到目前为止大英博物馆全都是免费的啊。所以这一点呢法国是收费的啊，纽约很多博物馆也都是收费的，但是你们去大英啊，你们去英国的很多国立博物馆它都是免费的啊。那么大英博物馆呢东西太多啊，那么它在19世纪末呢就将自然历史标本，什么恐龙标本啊，就那些啊，这都属于自然历史标本，移往自然历史博物馆啊。那1997年又将所有书籍和书稿移至大英图书馆。即使他把这两大块移走了，他现在还有多少藏品呢？他现在还拥有超过800万件藏品啊。那这些藏品是从人类早期的石器工具一直到21世纪的版画作品啊。那在这里我们说一下啊，这个大英博物馆是没有油画藏品的啊。那它的油画呢就都陈列在旁边的，就是都陈列在伦敦的国家美术馆啊，我们就是说 National Gallery 伦敦啊，都陈列在那边啊。那么它这个800万件藏品呢，是跨越了全球不同文化、不同种族的文明演化进程和历史啊，所以这是它的特点。那我们进到大英博物馆，大英博物馆我去了三次啊。第一次不瞒你们说，我就是跟当地的这个旅行社去旅行，对，旅游团啊，跟他们去的。然后呢我就发现说导游给我们放进大厅，然后说一个半小时之后在哪哪哪集合啊，你们自己看吧。然后你进了这个大厅啊，你就不知道，就是
就是我右边这个图啊，它叫伊丽莎白二世大展院，很多人走到这儿，然后它围着这个圆形阅览室，周边全都是展厅，所以你会一进去，如果你没有做任何功课，你就会发懵，你根本不知道要去看什么，怎么看啊？那在这里呢，我就给大家画一些重点啊，然后我跟大家说说，你第一步先干什么？你第一步呢，需要花2英镑。去买一张它的这种导览图啊，详细的导览图。我们说它门票是免费的，但它下面很好，就是它里面很好的这些观览资料，你是要花钱买的啊。所以，但也不贵啊，2英镑你就可以买一个小手册啊。那如果你时间短，就是大英博物馆你要看需要多长时间呢？我是花了2天啊，大致的它的主要展厅都看过来了啊，但是如果你说你只有半天，那怎么看呢？我建议你们就只在大英博物馆的一楼啊，主要啊在一楼，所以我放了一张一楼平面图。一楼呢是它很重要的一些藏品啊，我这边我给画出来啊，一楼阅览室这边对着的土黄色的这一块就是古埃及艺术啊，但是它古埃及艺术在这边全都是比较重的大型的那些雕塑啊、石碑啊等等，像木乃伊啊，像什么壁画它等等全都在四楼啊，所以很多朋友说我非常喜欢看木乃伊，好，那你就在要去四楼啊，62号馆。然后紫色的这一部分啊，是它非常有特色的一部分的这个藏品啊，叫美索不达米亚艺术啊，美索不达米亚就是两河流域啊，或者是我们现在的中东啊。那绿色的这一大片，这是哪儿的艺术呢？是古希腊与古罗马的艺术啊，很大的一片啊。那有一些中国的朋友说，哎，我想了解说中国的那些东西放在哪儿。好，那你从这个后面出去到后面这一块啊，这个橘黄色的这一部分，它有一个新改建好的厅，叫何鸿清爵士，这是他出资改建的啊。何鸿清爵士中国与南亚艺术馆啊，在这边，比如说中国的主要的一些文物啊，以及南亚和东南亚的一些主要文物，就都在这个厅啊。那很多人说，哎，我听说大英博物馆的瓷器，中国瓷器特别有名。那你要去哪儿呢？你要去看大维德中国瓷器馆，它在3楼啊。所以这个就是我给大家画的重点啊，是它的一个重要展馆的位置图啊。那你说 ，OK， 我有一个，我想在里头待一天，或者是我想整个的都看啊，怎么看？那它里头我们说它是涵盖世界各个。基本上啊，是大部分最主要的民族的那些文明器物啊，从古至今，那么多，你怎么看？所以我还是建议大家呢，你要有一个观览线。所以我呢，归纳出了5大古代文明的观览线啊，那就是美索不达米亚、古埃及、古希腊和古罗马、古代中国和古代印度。啊，所以我放的图片呢，也都是能够代表这5个，5大古代文明观览线的一些文物啊。那我们因为时间有限啊，不可能每一个观览线都详细的讲，所以我现在呢就挑重点吧，挑重点给大家来讲一下啊。观览线一，美索不达米亚，在这一部分呢，你去看什么啊？美索不达米亚呢，就是我们俗称的两河流域啊。它这一部分最特别的是亚述帝国王宫的装饰啊。那这个装饰是分2种，一个呢是它亚述王宫入口的守护石像啊，就右边的这个图啊。这守护石像，我现在放上来的这个图呢，这类石像统称叫拉玛苏。啊，是音译啊。那我现在放上来这个呢，大家看啊，它是人，一个人的脸啊，人手，然后又有一个很大的翅膀啊，
然后下面呢又有狮子腿啊，所以这个呢在中文又给它翻译叫人手一狮像。它对面的那边，它就翻对面的，就它是一个大门的门拱啊。左侧呢，在大英博物馆，它放了一个下面是牛腿的，就叫人手一牛像啊。所以这是拉玛苏，这是它的守护石像啊。还有这一部分特别特别重要的要看的呢，就是它的亚述王宫的宫墙的石板浅浮雕啊。这是我这些大博物馆看完了之后，我觉得他收藏的这个石板浅浮雕是最多的，也是最完整的啊，而且也是相对来说最精彩的啊，所以这个大家不要错过啊。那石板浅浮雕我放上的两个，它有战争场面，也有国王猎狮的场面啊，所以我现在放的呢是猎狮，就他猎狮的场面，哇，也是特别特别的精彩啊，所以整个场面都充满了那种紧张的气氛啊，所以我觉得这一部分大家一定要去，不能错过啊。那么接下来呢，我们第二个观览线呢就是埃及啊。那么大英博物馆它有众多的古埃及出土文物的这个文物啊，各种各类的文物。那么我们现在跟大家分享，就是它最重要的既不是法老的石雕，也不是木乃伊，而且更不是那些墓葬壁画，而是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罗塞塔石碑啊。为什么？所以大家一看右边的这个是它的照片啊，左边的是它的一个拓印啊。那为什么这块黑乎乎的石头啊能够成为大英博物馆的镇馆之宝啊？那么其实这块石头背后呢藏着很多历史故事啊，我们没有时间详细讲啊。那在这里头我们简要的一句话，就是因为通过对罗塞塔石碑的研究才找到了破译埃及象形文字的方法啊。所以罗塞塔石碑呢，它在考古学上具有里程碑式的意义，所以它当之无愧成为大英博物馆的镇馆之宝。那可能大家觉得奇怪啊，怎么这么一块石头就能破译它的埃及的象形文字了呢？我们先跟大家说啊，这个几大古代文明只有中国的文字从古至今就是流传下来，就是后世也都能认的啊，那其他几大文明呢，其实它中间都有这个断层啊，所以后面的人是不认识前面的一些文字啊。比如说埃及的象形文字，就是石头的最上面这一部分啊。埃及象形文字呢又叫圣书体，那这种体是一般谁才能用呢？是神庙的祭司啊，他由他们来使用，是献给神明的文字，所以普通老百姓并不认的啊。然后中间的这部分文字是埃及草书，又叫世俗体啊，这是埃及平民日常使用的文字。那再下面的这个文字是古希腊文啊，那当时公元前二世纪，也就是公元前196年啊，发现这个石碑之后，他们测出来的这个石碑所在的那个年代啊，那这个年代呢，就是托勒密王朝。托勒密王朝是从希腊啊，是从古希腊这边打过去的啊，跟着亚历山大啊，然后打到这边。所以当时的埃及的统治者是希腊人，所以呢，他们的官方的语言是古希腊文。因此，这块碑上有三种文字。同时显现什么？同时它表现的是当时年仅13岁的法老托勒密五世颁布的诏书啊。由于有这三种文字的对比啊，然后又经过欧洲不同的这些专家的协同努力啊，最后终于破解了埃及象形文字啊。可能大家说埃及象形文字为什么后来就没有人认识了？可能这个里头大家要知道，这个
埃及后来被这个很多外族入侵啊，那么一直它到现在都是谁呢？是阿拉伯人啊，在埃及占主要的这个人口比例啊。那么阿拉伯人是公元七世纪啊就入侵埃及的，所以以前的文化就都是断了。后来还是在法国的这个专家商伯良以及其他专家努力下啊，破译了埃及象形文字，所以这块石碑非常非常重要。那么接下来观览线三是古希腊和古罗马这一部分，最最重要的就是帕特农神庙的雕塑啊。帕特农神庙呢，大家知道是古希腊的啊。那古希腊的这个在雅典卫城的帕特农神庙呢，其实是早就被战争所损毁啊，后来被英国人挑了一些最精彩的原作啊原件，然后带到了英国献给，后来这个卖给了王室啊，后来又在最后在这边展出。那帕特农神庙的雕塑的原件，大家看了啊，也都是比较残破的，但即使是残破，它也是非常重要的一部分。这个雕塑啊，古希腊的雕塑，那帕农神庙雕塑呢，其实它是来源于这神庙的三部分啊。那我在这边有给大家写，这个是山形墙啊，山形墙部分下面的这两个放大的雕塑都是山形墙的这个圆雕的保存比较完好的啊一个这个雕件。啊，然后呢，就是它第二部分比较重要的叫柱间壁，在柱间壁上的这个雕塑啊，是这样一个这个基本上是长方形的，上面用高浮雕来雕，然后就是围绕着这个神庙的这个四周啊，它有个叫浮雕带啊，浮雕带就表现的是这个泛雅典娜节的游行队伍。啊，所以这三部分的雕塑是它最最重要的啊，那表现了是古希腊雕塑最辉煌的那个时候的这个作品啊，所以这个大家也要去看啊。好，观览线四呢，就是古代中国，古代中国这一部分呢，我们也是敲重点啊，古代中国这一部分大英博物馆。最最出名的一幅中国的古代画作，就是我这儿放上来的，叫《女史箴图》啊，这是它的局部，因为它打开是一个手卷啊，大家都知道古代的画。那原作呢是东晋的画家顾恺之，那在大英博物馆这个是唐代的木本啊，那这幅非常著名的画呢，不是常设展经常展出的啊，大家知道中国画是不能经常在外面展出的，所以大英博物馆大概是每一年只拿出六周时间在展，那上一次展的是去年11月左右啊，展了六周啊。那如果你到那边赶不上这个女史箴图的展览，那我刚才说了你要去看中国陶瓷啊，那就要去它三楼的95号展厅的中国陶瓷厅。中国陶瓷厅呢，它又有一个外国人的名字啊，叫帕西瓦尔·大维德爵士藏品啊。那在他的这个展厅里，陶瓷厅里头呢，有两组啊，我觉得非常重要的瓷器啊，你一定要去看。一个是七件汝窑啊，汝瓷啊，这是来源于故宫的。啊，怎么从北京故宫非常完好的啊这个七件汝瓷怎么到了英国，回头我们在大英博物馆那个课程里再详细讲啊。那还有一组呢，就是大维德对屏，我们左边的这张图啊，这个呢是放在这个展厅一进门你就看到了啊，所以你看这个照片就是一进门的这个展柜里头啊。那它呢非常非常重要啊，那我现在我也只能告诉他它重要在哪儿呢，它是元青花的断代标准器啊，也就是说原先呢很多中国人认为，中国国内的专家认为青花起始于中国明朝
但是后来老外买了这一对出去之后，外国专家进行好好研究，认为不是元代就有了元青花啊，所以它是元青花的断代标准器。好，这个讲大英博物馆讲完了啊，下面我们讲俄罗斯，位于俄罗斯圣彼得堡的国立阿尔米塔什博物馆啊，我们简称东宫。但是实际上东宫这个名称并不准确啊，我们下面一讲大家就知道了啊，我们先简单介绍一下。我发现这个我们的听众里头呢，国内的人去过俄罗斯，以前啊去过俄罗斯旅游的人比较多，所以很多人都去过这个阿尔米塔什博物馆啊，国外的好多朋友好像说还没有机会去啊，那我们在这边介绍一下啊。1764年，这俄国女皇叶卡捷琳娜二世啊，她为了收藏从柏林商人那里购得的一批重要画作而创建的隐秘居所。这个阿尔米塔什这个词就是 Hermitage 啊，这个词它的意思就是隐秘居所。那在这里头呢，我们可能很多人对叶卡捷琳娜二世呢，叶卡捷琳娜二世，他又叫叶卡捷琳娜大帝啊。那么好像在港澳台那边译为凯瑟琳二世啊，实际上是一个人。所以我在这边把英文也都放上啊。那么他是在彼得大帝之后第二位被尊称为大帝的沙皇啊，也是俄罗斯历史上一位唯一一位被冠以大帝之名的女皇啊。那他是在一场政变后推翻了他的丈夫。彼得三世，所以成为俄罗斯执政时间最长的女皇。那么她购买了这批画作，创建了这个隐秘居所，一开始是只有她的密友才被允许参观的所以国立阿尔米塔什博物馆就在她的这些收藏的基础上，然后开始建立了博物馆那其实阿尔米塔什呢她是一个宫殿群它不止一个馆，所以它有六宫殿建筑群，其中呢有五座是对外开放的，包括东宫，包括小隐宫、老隐宫、新隐宫、隐宫剧院那么东宫呢其实是它旧时的皇宫所以现在它成为阿尔米塔什博物馆的一部分它藏品有多少呢？藏品有300多万件不过其中钱币是就占了1/3它主要包括了原始文化、古希腊、古罗马艺术、东方民族文化艺术、俄罗斯文化、西欧艺术等等。那么它涵盖了有绘画、雕塑、钱币和奖章、工艺品等。那么据说呢，它的这个它收藏的绘画是世界上最大的绘画收藏。那么按照展厅面积来排名的话，它是位列世界第二大博物馆第一大就是卢浮宫，第三大是中国的国家博物馆好，我们看阿尔米塔什的镇馆之宝这个博物馆的镇馆之宝我们分几类一个是第一类，我们先看它的建筑及工艺品建筑呢，就是你一进它这个博物馆，很多人都是从这边一进去就被它的这个金碧辉煌所震撼这个就是约旦楼梯又叫大使楼梯。为什么叫约旦楼梯或大使楼梯呢？这个是指的原先他们很多是接待外宾的一个正式入口那么这个约旦楼梯它是由意大利的建筑师设计的它是用白色顶级的卡拉拉大理石来制成台阶和栏杆。所以是非常漂亮的然后它的工艺品最棒最棒的工艺品呢是这个孔雀报时钟这是由18世纪一个英国人叫詹姆斯考克斯他们制作的然后这个奇妙之处呢就是每到整点时它的音乐响起然后孔雀开屏公鸡打鸣所有的在这个里面的动物你像这边是一个猫头鹰眼睛会眨所有都在那儿动所以这是女皇的情人
啊，送给他的一件贵重礼物啊。好，接着我们看埃米塔什博物馆的古典艺术啊，有古典艺术这一部分的镇馆之宝啊。我们挑重点啊，一个呢是伏尔泰坐像这个雕塑啊，这是法国雕塑家让安东尼乌东他创作的啊。伏尔泰大家可能知道啊，他是法国启蒙运动的思想家啊，所以他塑造伏尔泰的时候，当时伏尔泰已经84岁高龄啊，刚结束流放回到巴黎啊，所以我们在这边去欣赏这个雕塑的时候，一定要观察伏尔泰的面部啊，他的面部就是，尤其他那眼神啊，仿佛他能洞察一切啊，所以他目光非常非常敏锐啊，所以雕塑家将伏尔泰呢雕刻成一位古老的古希腊先哲的那个样子啊，尤其是给他披着长袍啊，所以这是很重要的一个雕塑。那还有呢，就是达芬奇的两幅圣母子题材的油画。大家要知道，达芬奇的油画在全世界目前被鉴定是他真品的，基本上也就20件左右啊。所以俄罗斯这边收藏2件啊，是非常不简单的，因为整个美洲才有1件达芬奇的油画啊。所以这2件，一个是他早期的叫帕诺瓦的圣母，还有一个呢是他比较经典的叫丽塔圣母。那么馆藏还有一幅非常著名的伦勃朗的油画，叫《浪子回头》啊，描绘的是圣经旧约的故事啊，所以这是非常重要的几幅作品。那令我惊奇的是，因为我去俄罗斯大概是10几年前了啊，令我特别惊奇的是，这个埃米塔什博物馆呢，他还收藏了很多西方现代绘画啊。那我现在当然像毕加索啦、马提斯啦、还有这个印象派啦等等啊，全都有。所以当时这是让我很吃惊的一点啊，我都觉得这社会主义老大哥怎么还会有很多西方现代艺术啊。那么在这里头呢，我们只拿出最经典，他收藏现代艺术里最经典的马提斯的两幅作品啊，我们看这是展厅的展示，然后这是下面的画作啊，一幅叫音乐，让大家看一帮人围坐在这边，然后奏乐啊，还一个另外一幅叫舞蹈。那后来我发现这些画呢，都是原先俄罗斯的一个商人啊，他后来特别喜欢收藏，这个他在这个法国啊。在法国巴黎认识了这些艺术家，也认识了代理艺术家这些画廊啊，所以他收藏了大量非常棒的西方现代绘画啊，后来被收为国有啊。可能很多我们在这边看到这幅画的美国的朋友可能觉得说，哎，纽约的 MoMA 就纽约现代艺术馆也有一幅舞蹈。对，我们在这里说一下啊，纽约 MoMA 的这一幅呢，它是舞蹈一啊，俄罗斯这幅是舞蹈二。实际上呢，这两幅画是受俄罗斯这收藏家西楚金的委托，为西楚金的大宅子创作的。所以 MoMA 的这一幅呢，实际上是他的一幅像草稿啊。所以这两幅呢还是不一样。第二幅呢是他的这个完成品啊。所以第二版你可以看到它更有张力，更有韵律感啊。好，接下来我们讲卢浮宫啊。卢浮宫呢，卢浮宫其实大家都比较熟了，但是我们只讲一下它的奇特的历史啊。很多人大家知道卢浮宫是一个博物馆，但是它在12世纪末它就开始建造了啊。一开始它是什么呢？它是城堡，是法国人阻击这个英国人的一个城堡。后来这个城堡又改建为王宫，那法国大革命后1793年它才成为公共博物馆啊。那大家可能很多人意见不一的就是它中央的这个金字塔
啊，这个金字塔呢是1981年法国总统密特朗他发起了大卢浮宫项目的改建修缮工程，所以是他们采用了美籍华裔著名建筑设计师贝聿铭设计的玻璃金字塔啊，然后经过6年的改造，主要是增加了很多服务设施，所以让观众去卢浮宫的这个观展体验大大提升。所以它也成为迄今为止全球展馆面积最大而且参观人数最多的博物馆。所以你每次你都要预约啊。那卢浮宫的它的馆藏的特点啊，它呢是以法国王室收藏为基础啊，目前藏品大约48万件啊，展厅面积约73000平方米。那他向公众展出呢约35000件以古典绘画和雕刻等古典艺术为主的藏品，但是卢浮宫不包括亚洲文物啊，就是他目前他收藏的就是他的藏品的时间跨度是从古代到1848年。法国是这样啊，法国呢他们安排非常好，古典艺术都放在卢浮宫，近代艺术1848年之后的一直到20世纪初的近代艺术在奥赛博物馆，然后20世纪初一直到现在的现当代艺术博物馆呢，现当代艺术呢都放在蓬皮杜中心啊。那曾经有朋友问我说，哎，我去卢浮宫我要看哪些中国藏品，我说对不起，那没有中国藏品。中国藏品去哪看呢？去巴黎的另外一家博物馆叫集美博物馆啊，我在这边放出来了啊，它的名称。所以集美博物馆呢是收藏所有亚洲文物的啊。那卢浮宫呢它分3个大馆啊，然后有8个展区啊，3个大馆就是德农馆、叙利馆、利塞留馆啊。8个展区呢，第一个是东方文物展区。我们在这里一定要解释一下啊，法国的这些文化里头它化为东方文物的，它的东方是指的近东和中东啊，就是我们说的两河流域啊，不是现在的以为是亚洲的这边东方啊，不是啊，这个大家别搞混了。然后第二个是古埃及文物，第三个古希腊古罗马艺术，第四个伊斯兰艺术，第五个雕塑展区，第六个绘画展区，第七个工艺品展区，第八个素描版画展区。那么卢浮宫的镇馆之宝啊，和旅行社都告诉你有3件镇馆之宝啊，那也有的老师讲课说3件不止，有4件。那你要看他的官网说那我们有20件经典的藏品啊。好，我们先看他的3件镇馆之宝，这是大家最熟悉的啊。第一个是米洛岛的维纳斯，那大家看外文啊，这个米洛呢它是指的希腊的一个米洛岛啊，所以准确的翻译是米洛岛的维纳斯啊。第二个是萨莫色雷斯岛的胜利女神，这个加上岛都是说他在那儿发现的啊。第三个是大家特别熟悉的达芬奇的蒙娜丽莎啊，那很多人可能都去看过，所以我们也不会详细讲啊，但是我们在这里说它好在哪儿。米洛岛的维纳斯和这个胜利女神，他们都是古希腊的，我们叫希腊化时期的大理石原作啊，所以大家知道这是原作，和后头什么古罗马时期的仿作它是不一样的啊，所以它价值会更高啊。那么米洛岛的维纳斯它好在哪呢？是因为它具有公元前5世纪到4世纪古典时期雕像的理想美及和谐的比例啊，所以它充分体现了古希腊雕塑的特质。这个特质呢，就是著名的温克尔曼艺术史学家啊，他总结的叫高贵的单纯，静穆的伟大啊。中间的这个萨莫色雷斯岛的胜利女神，首先我们告诉大家，胜利女神是一个统称啊，它不是专指这个雕塑啊，所以胜利女神是古希腊的一个神啊，是那一类的长着翅膀的女神啊，他们一般都叫胜利女神。那么这尊胜利女神实际上在发现时候已经失去了头，大家看它是没有头的，
没有双臂，本来呢是两个胳膊是这个举着的啊，然后也没有右翅，就是这个雕塑的右翅膀。那如果你面对着这个雕塑，也就是现在看到的这个左边的翅膀是一个复制品啊，所以大家在去的时候，你面对这个雕塑拍照，你尽量往它右边啊，这边才是它的原作的翅膀啊。所以呢，这个雕塑呢，尽管它是有一些残破啊、残损，但是这个雕塑，这胜利女神傲然昂首的这种矫健的体魄啊，被誉为超越时空的杰作。啊，第三个，达芬奇的蒙娜丽莎。很多人说，在这个蒙娜丽莎展厅挤了半天，挤到前面说，哟，这幅画那么小，然后又黑乎乎的，有什么好？为什么它那么出名啊？那我们来说一下啊，它主要出名的，从艺术史上，就艺术表现力上，它有两点。第一，是画中女子高深莫测的神秘微笑，你看着很简单，但是你把这种神秘微笑画出来是相当相当不容易的啊。第二呢，除了她的微笑，第二个大家要看她这个一双手，这双手呢是具有体积感的完美无瑕的双手啊，所以它被誉为艺术史上最美的一双手啊。那么它特别特别有名，跟什么有关呢？跟它曾经被盗有关啊。那是在1911年啊，一个意大利籍的卢浮宫的维修工人盗走了这幅画。两年后，他在意大利想卖出这幅画的时候被捕啊，所以这个被盗事件引起媒体的大量报道，所以这个被称为这个被盗成名的这个案例之一啊。那么在卢浮宫，我们要想在里头说我并不只想看完这个镇馆三宝我就走了啊，那我还想看看其他的，尤其很多朋友说我想带孩子在里头看一天应该怎么看，那我们在这里呢会建议大家，也是我梳理出了五大观览主线啊。第一个观览主线是两河流域和古埃及文物啊，第二个呢是古希腊到18世纪的雕塑精品，像我右边的这个图啊，右上面这个图就是它的雕塑精品的其中的一个展厅啊。第三个是意大利文艺复兴绘画珍品，这个啊，我现在鼠标所，然后我标了一个三，这个呢在卢浮宫是它叫大画廊啊，很多人不知道，以为说哦，挂在走道上的画就应该不是很重要啊，所以就把它真的当走道，就在那边啊，这个穿过而已啊，根本不看两边的画啊，所以那我是觉得非常非常可惜啊。你一定知道这个叫大画廊，是从王宫的时候重要的画作都挂在这儿啊，所以意大利文艺复兴的很多重要画作也都放在这边啊。然后第四个是弗兰德斯和荷兰的绘画精品啊，那么最重要的是鲁本斯的他的一个系列画啊，他是放在这边啊，叫有24幅玛丽美第奇的一生啊，所以如果你有时间啊，你要上去看一看鲁本斯最棒的一批系列画啊。然后第五个，绘画中的法国历史，一会儿我们会跟大家分享一下。好，我们也是拿出几个观赏线啊，跟大家说一下啊。第一个观赏主线呢，就是两河流域和古埃及文物，在这一部分必看的啊有两件啊。第一个是汉谟拉比法典碑，左边的这个啊，它是公元前18世纪古巴比伦时候的这个法典碑啊，它的重要性在哪儿呢？它是最完整的古代法律汇编啊。我80年代学法律的时候，学法治史的时候，曾经说它是最早的古代法律。那现在有新的考古发现说不是最早的了，在它之前还有其他的啊，但是它是最完整的古代法律汇编，大约有300条
像我们大家熟悉的以眼还眼，以牙还牙啊，就刻在这个石碑上啊，所以它是美索不达米亚文明的象征啊。右边的这个呢，这个做的这个人像，我们叫翻译的文绉绉点叫书吏坐像啊，也有的翻译成叫书记员坐像。那这个书记员或书吏，他是古埃及宫廷里头的识文断字的人啊，类似像文官啊，所以呢这个坐像呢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重要在哪儿呢？是在那个时期啊，这种写实雕像，也就是说在大约4500年前，这种写实雕像在古埃及雕像中也是不常见的啊，所以它具有动人的现实主义色彩啊。好，接下来我们看到就是意大利文艺复兴的绘画珍品，除了我们刚才介绍的蒙娜丽莎，那我们说你一定要走到大画廊啊，一定要走到大画廊这边啊，然后再看其他的达芬奇的画作和拉斐尔的画作。大家可能知道意大利文艺复兴时候最著名的文艺复兴三杰啊，那其中呢达芬奇、米开朗基罗、拉斐尔的他们的杰作在卢浮宫里都有展出啊，当然米开朗基罗是雕塑了啊。那在我们刚才讲达芬奇的蒙娜丽莎是在蒙娜丽莎那个厅，你从那个厅走出来到了大画廊，能看到他其余的四幅油画啊。我们刚才说了达芬奇的油画也就20幅，但是在卢浮宫更收藏了他5幅，比在意大利都多啊，所以这是他们非常引以为傲的啊。那他其他的四幅就在大画廊，我这儿放了一张照片啊，达芬奇的其中的一幅画《岩间圣母》啊，那《岩间圣母》他画了2版，这是他的第一版，第二版呢在英国伦敦的这个国家画廊啊，或者国家美术馆啊。那除了达芬奇的，还有好几幅拉斐尔的特别棒的画作，我这边放了一幅比较著名的啊，叫拉斐尔的《圣母子与小约翰》，这幅画也有另外一个名称啊，叫《美丽的园丁》。所以这是在这一部分非常重要的。然后是第五条观览线，绘画中的法国历史啊。那你在卢浮宫，它有几个大厅啊，红色大厅展的全都是它最棒的法国绘画，其中呢就很多都是跟它的历史有关啊。那我放2幅最有名的它的历史画。第一个呢是拿破仑一世与约瑟芬皇后加冕礼，这个10米长啊，很大很大的一幅，是拿破仑皇帝指派他的这个御用首席画师啊，叫雅克路易大卫，由他来画的啊。那这里有好多故事，我们今天时间有限啊，所以我们不展开讲了。然后还有一幅就是法国革命的特别著名的一幅画啊，表现法国革命就是自由引导人民，德拉克洛瓦的啊。那它主要是表现法国1830年的7月革命啊，推翻了复辟的波旁王朝，所以这个作品就表现当时法国街头的民众抗争啊，以这个为题材。但是我们看到的它的这个呢，这个裸着上半身举着三色旗的呢，实际上是一个虚拟人物啊，是以希腊女神为自由的象征啊，所以他手持法兰西共和国的三色旗啊，引导民众前赴后继啊，所以这是他的2幅最著名的历史画。好，下面我们休息5分钟，佩瑶，由你跟大家预告一下下一次，好吧？然后再接着我们讲大都会，还有另外一个啊，我们先不剧透了。哎，好的，没问题，谢谢蔡红老师，确实是相当的精彩的啊。好，那么呢，接下来的讲座内容也将会更加的精彩。稍后呢，我们也是会和蔡老师一起进行互动和交流，所以朋友们可千万不要走开了。
同时呢，告诉大家一下，彼岸文化也是倾情推出了世界博物馆巡礼的系列课程第一季之走进大英博物馆，大家一起来欣赏不同民族的艺术品，讲解艺术品背后的故事与文化。主讲人就是我们的蔡红老师，课程一共有六集，包含美索不达米亚、古埃及、古希腊与罗马、古中国和印度等主题特辑。在进入到下一个环节之前，佩瑶先给大家做一个预告。彼岸文化在美西时间9月16号是一个周六的中午12点钟将会推出我们的下一期讲座《晚清百态之乾光藏药的事迹》。伦敦大英博物馆的 British Museum 筹备5年的大型展览《晚清百态》是在2023年5月18号开展，展期到10月8号。这是全球首个涵盖整个19世纪中国的，它以近代人物的故事来展现当时中国非凡的韧性和创造力。从1796年到1912年，在不断的民族起义和对外战争之后，清朝是在辛亥革命的炮火当中覆灭，中国2000多年的封建王朝专制呢，也是就此终结了。然而在这个动荡的时代，科技、文化和政治上的变革也孕育出了非凡的创造力。策展人霍吉书围绕宫廷、军事、艺术、日常生活以及全球交流5个主题，探讨19世纪的中国人物与社会百态。下一期呢，我们的主讲人是霍吉书，他呢是大英博物馆中国部的主任，斐西瓦勒·大维德爵士中国陶瓷收藏的策展人，以及大英博物馆中国装饰艺术和陶瓷部的策展人。所以呢，在美西时间9月16号的中午12点钟，伦敦时间9月16号晚上8点，大家别忘了和佩瑶一起来听精彩的讲座。请大家按照屏幕上方式添加微信 BACLAA， 由我们的工作人员带您进入彼岸文化的微信群，详细的讲座信息将会在群中进行公布。好的，那么接下来呢，就话不多说，马上请出蔡老师为大家开讲。在稍后的时间呢，我们还会有我们的互动环节，所以大家也一定不要走开了。好，谢谢佩瑶啊，介绍的非常非常精彩。我要把这个再加上。对，蔡老师别忘了切回您的 PPT 哈。对对对。对。好的。佩瑶刚才介绍的下一个讲座啊，我都非常感兴趣，因为没有时间去英国今年。好，接下来我们来讲大都会艺术博物馆啊，这个是尤其我们美国的很多听众大家都非常非常熟悉的啊。我要加快进度。纽约大都会博物馆呢，它的我们也先介绍一下它的简介啊。它是1870年它正式成立的，然后1880年也就是10年后，它坐落在中央公园东侧啊，第五大道的大都会博物馆正式开馆啊。那么这是一个由公民而建啊，而且为公民而建的博物馆啊，这个也是他们馆里头特别写的，这是他们的一个特点。什么叫由公民而建？也就是说它这个大都会博物馆呢，它不是靠教会或者是王室的收藏，而是靠诸多捐赠者啊，特别是那些乐意与公众分享艺术品的私人捐赠者，来捐赠了他们收藏的大量艺术品和古代文物。这里有一些非常著名的美国的那些富人啊，比如说洛克菲勒家族。因此在较短的100多年内啊，大都会博物馆的藏品得以不断丰富啊。那么到目前为止呢，大都会博物馆的艺术他们的藏品啊，已将近300余万件啊，分布在以下两处馆址。一个是五大道主馆，这个很多人可能都去过啊，还有一个是修道院分馆
这个主要展示的是欧洲中世纪艺术，相信可能去这个馆的人还不是很多啊。那我们今天主要是讲五大道主馆的内容啊。那么大都会博物馆呢，它的分类啊，它有17个专题的展区，但是它把17个专题呢分为五大部分啊，那有古代世界、世界文化、欧洲、美国、现代时期啊。那其实这个17个专题我就不挨个念了啊，但是我要跟大家说特别值得你花时间去看的啊。一个是古埃及艺术，在一楼啊，一进门右边的这是古埃及艺术，然后呢一进门左边是古希腊和古罗马艺术啊，这个都是非常值得你去看。第二个，世界文化里的亚洲艺术，亚洲艺术在二楼啊，在二楼好像也是右边啊。然后呢是它还有一块是非常特别的啊，是因为美国所在的，它在美洲，所以它有很大的一块展厅叫非洲、大洋洲和美洲艺术啊，在一楼的这个左边啊。欧洲这一部分呢，它二楼的很大一部分都是欧洲绘画啊，也值得看啊。然后欧洲雕塑，欧洲雕塑呢，它在一楼的这一部分啊，有非常好的欧洲的古典的雕塑啊。然后还有一块，我建议大家你一定要去看，很多人都会忽略这一部分，是罗伯特·雷曼收藏，在一楼的井里头，就是你穿过中世纪艺术大厅啊，往井里头，它这边有雷曼收藏。哇，他收藏的精品特别棒，尤其是那些很棒的一些绘画啊。然后呢他还有的美国馆啊，在一楼的这个右边的井里头，美国馆可以看一下，因为我觉得你要了解美国的文化和历史啊，这一部分是需要看的。然后他的现代时期的，他的现当代艺术也是非常非常精彩的，也在一楼，一楼和二楼都有他的现当代艺术啊，这是大都会博物馆。那如果我梳理成观览线啊，其实我是把纽约大都会博物馆梳理成两大部分。第一部分是文明史篇，它有三大重点，第一个古埃及篇，第二个亚洲篇，亚洲篇以中国为主哈，第三个重点就是非洲、大洋洲、美洲篇，因为我觉得它这一部分非常非常特别哈，是其他很多馆的展示呢都不及它这一部分展示的精彩。然后它的艺术篇啊，我把它分成两部分吧，另外一部分就是艺术篇。艺术篇呢我梳理成两大看点，第一个看点是从古代到现代的欧洲雕塑，第二个看点是欧洲和美国的绘画啊。那也是我们挑出一部分啊来给大家讲文明史篇的重点。那第一，古埃及篇，古埃及篇呢需要看什么呢？在这一部分你需要看它的建筑啊。那么建筑呢我放上来两个，一个是右边的这个叫蓬内布陵墓，这是古王国时期的，也就是公元前2000多年的啊，到现在也距今4000多年了。那么这个陵墓呢它非常完整，它是一个整体搬迁的陵墓啊，所以这在博物馆收藏界是独一无二的啊。那么大家知道埃及文明最为特别的就是它的丧葬文化啊，所以这座有近4500年历史的陵墓呢，它是为一位名为蓬内布的高级官员啊，是埋葬这个高级官员的一个陵墓啊。第二个建筑就是丹铎神庙，丹铎神庙呢比较晚啊，它是公元前10年建成的。那么丹铎神庙呢，它是供奉伊西斯，埃及的伊西斯女神的这个神庙啊。那建这个神庙的时候，当时埃及是在罗马奥古斯都统治下啊。那么这个神庙怎么来到这儿呢？是因为上世纪50年代埃及修建阿斯旺大坝，所以美国帮助抢救即将被淹的古迹，所以埃及政府就将这座神庙作为谢礼啊赠给了美国人民。所以这两个比较完整的古埃及建筑在博物馆收藏界都是罕见的啊，所以我说它是
算是镇馆之宝啊。第二个文明史篇的重点呢，亚洲篇以中国为主，以中国为主的这一部分呢，有两个重点啊。第一个是元朝壁画《药师经变》啊，很大的一幅画啊。那这幅画呢，是原先绘于哪儿呢？是绘于中国山西省洪洞县的广胜寺啊。我这边给它标出来了啊，是在它的下寺的后殿里头。啊，那可能有些人又在那儿说，哎呀，这怎么来到美国的？是不是偷的？是不是盗的？这个我简单说一下啊，跟大家猜的不一样啊。它是1929年广胜寺的主持为筹款修缮寺院，作价1600元，将四幅壁画卖给了古董商人，借此保全其他寺内文物。也就是说，如果寺院倒了，他会觉得这些壁画也都不存在了，所以呢，他就是干脆把壁画卖给古董商啊，这样的话卖的经费他可以去修缮寺院啊，是这么样一个来历啊。那么右边的明轩，明轩是大家看，其实是新造的啊，1980年。那这个明轩大家一看，哦，苏州园林的那种风格，那它是仿17世纪明代的苏州网师园的殿春仪小院啊修建的。为什么修建这个呢？那明轩的建造其实是为了完美陈设大都会博物馆馆藏的明代黄花梨家具啊，所以请中方派出专家啊，专门到大都会建了这个小院，明代的啊，仿明代的一个小院。那么这件事儿就成就了中美之间的首次文化交流啊，也是中国的园林艺术首次出口啊。所以这个小院我看也吸引了很多很多国内外的游客啊。好，艺术篇的雕塑，我们需要看的第一个呢是从古代到现代的欧洲雕塑啊。古代雕塑第一个展厅，你会在古希腊展厅会见到这个啊，青年头像残见，也有的说可能是亚历山大大帝的头像啊，来源于佩加蒙卫城啊，公元前20世纪的。虽然是个残见，但是你仍然能够感受到古希腊雕像中的那种艺术典范啊，就我们前面说的高贵的单纯，静穆的伟大啊。那么第二个呢，是意大利的新古典主义的一个雕塑大师叫卡诺瓦啊，他的一件非常棒的一个作品啊，叫帕尔修斯斩下美杜莎的头。这个呢，他做了两个版本，第一个版本在梵蒂冈啊，在梵蒂冈的博物馆，但是第二个版本比第一个版本呢更加完美啊。那么还有一个雕塑呢，其实是一个半身像了啊，叫马尔叙阿斯半身像。马尔叙阿斯呢是一个半人半羊的古希腊的神话里的一个生物啊，他跟阿波罗神 PK 这个音乐啊，最后他败了，所以被阿波罗扒皮啊，活扒皮。所以这个雕塑表现他被扒皮时候的那个嚎叫，那个痛苦的表情啊。所以这个雕像呢也是很少见的，在其他大博物馆很少见，因为它真的是用夸张的表现手法来表现了这个马尔叙阿斯的当时的那种痛苦的表情哈。好，关于绘画呢，大都会博物馆的绘画有很多非常精彩的啊，但是我们只是选几个啊。一个呢是布洛伊公主啊，这是法国非常著名的这个艺术大师啊，安格尔晚年的杰作。那这幅画大家可能一看就觉得哇好美啊，美在哪儿呢？就艺术史上认为安格尔捕捉到了美妙典雅的贵族气质啊。然后上面的这幅啊，是一幅美国的历史画，是华盛顿横渡特拉华河啊，是美国的一个画家叫尼曼纽尔路易斯啊，他画的。那这幅画呢是幅宏大的历史画卷啊，它描绘美国独立战争时期的转折点。
那这幅画是美国艺术中最著名，也是刊印次数最多的画作之一啊。那么大都会呢，还藏有很多印象派的绘画啊，包括像莫奈、雷诺阿、德加、梵高等等啊。那我放了一张图片呢，就是展示他收藏的温森特·梵高的油画啊，好像在大都会他收藏了有20来幅啊。这个好像今年还有温森特的一个，就是梵高的一个特展啊。好，这个前面的四大我们讲完了，我们再说一下啊，在世界上就是四大百科全书式博物馆，还有另外一种说法啊，也就是说把俄罗斯的阿尔米塔什没有包括在内。换谁了呢？换了维也纳艺术史博物馆。那维也纳艺术史博物馆的成立年限呢，所以大家看比大都会还晚啊，1891年啊。我们简单的介绍一下维也纳艺术史博物馆啊，我们这个因为一会儿还要留点给大家这个互动问答的这个时间啊。那么奥地利的这个维也纳艺术史博物馆呢，它的看头啊，从建筑一直到它的收藏都非常非常这个值得一看啊。那它的原始馆藏呢，是来源于哈布斯堡王朝的皇家收藏。哈布斯堡王朝我不知道大家熟悉不熟悉啊，它是从6世纪一直到20世纪初存在的，算是欧洲历史上最强大的统治领域最广的王室啊，所以它有很多非常棒的一些收藏啊。那么目前它的收藏大部分收藏都放在这个博物馆啊。这个博物馆呢，我放了几张图片，这是它的大楼梯，大楼梯上面有一个雕塑，这个雕塑仍然是我们刚才介绍的卡诺瓦啊，意大利的那个著名雕塑家卡诺瓦，他雕塑的一件叫特修斯击败半人马，这个都是古希腊的神话的故事啊。然后右边我们可以看它博物馆的，这是博物馆的圆顶大厅啊，装修的非常豪华啊。好，维也纳艺术史博物馆呢，它的的确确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百科全书式博物馆啊。大家看，有8大类的收藏啊，埃及第一个埃及与近东藏品，第二个希腊古罗马的古代器物，第三个是绘画啊，所以它专门有一个叫画廊啊，然后第四个是雕刻与装饰艺术啊，第5个钱币，第6个乐器，第7个皇家武器装备，第8个以弗所的博物馆，第9个特修斯神庙啊。那我们看看它最主要的镇馆之宝，第一个是它最著名的是盐罐啊，就是这个盐罐出名呢，也是因为它也被盗，然后2年之后找回啊。但是本身它的工艺就不得了哈、啊，这是意大利的一位工匠叫切里尼啊。那他创作的啊，这个盐罐它是实用的啊，给皇家，给法国的吧，看一看啊，对，它是给法国国王弗朗索瓦一世打造的啊。那这个盐罐呢，我们看它上面有2个人，一个是海神波塞冬啊，一个是海神波塞冬，还有一个呢是大地女神盖亚。那它这里头放什么呢？一个是放盐，一个是放胡椒啊，所以大家知道哪个形象代表盐，哪个形象代表胡椒了啊。所以这个非常精美的这件盐罐呢，被誉为雕塑中的蒙娜丽莎啊。然后还有一件工艺品也非常非常著名，叫卡梅奥啊，就卡梅奥是它的这种工艺的名字啊，实际上我们又叫它浮雕宝石啊，卡梅奥浮雕就是浮雕宝石，所以这个叫奥古斯都宝石浮雕啊，它是双层的这个高玛瑙啊，然后一层白的，一层深色的，有的是深蓝的，有的是黑的啊，然后进行这样套雕的这么样一种工艺。那这个呢，它是目前世界现存最大的一块宝石浮雕。啊，所以它工艺非常非常精湛啊。右上方我们看到这幅画是老彼得布鲁盖尔的一幅非常著名的
画叫巴别塔、啊、也有的翻译成通天塔、啊、那老彼得布鲁盖尔的画作，他最精彩的画作基本都藏在维也纳艺术史博物馆、啊、他也是当时皇帝非常喜欢的一个画家、啊、那么在他的文艺复兴的绘画里头非常重要的呢，就是我现在放上来的三幅、啊、一个是拉斐尔的草地上的圣母、啊第二个是维拉斯凯兹的穿蓝色裙子的玛格丽特公主、啊、第三个是韦米尔的最大的一幅画叫绘画的艺术、啊、那这些画呢我们今天真的没有时间详细讲了啊，我就告诉大家，就是这些是你不容错过的啊。好，最后我们小结一下啊，百科全书是博物馆，不仅仅是我刚才介绍的这个五座啊，还有更多。那我在美国就发现，美国很多大的博物馆，它都是以百科全书式的这个理念，它来筹建它的博物馆啊。所以这类博物馆呢，不仅仅展示绘画和雕塑，还涵盖人类数千年文明史的器物或者古物啊，涉猎五大洲多种族的文化，而非仅展示某一国的历史文化啊。那有位专家说呢，他说百科全书式博物馆是了解和消除对世界的无知和偏见的最直观的途径之一，也是认知人类文明发展进程的最集中的场所啊。所以我觉得他说的非常非常好啊。那我们在欧美观览这些百科全书式的博物馆呢，可能大家时间都有限啊，可能我有半天或者有一天啊，那么在有限时间内呢，必须有所侧重啊，选择观赏的重点，让自己每次观览博物馆都有知识上的收获，而不是仅仅的拍照打卡发朋友圈啊。那如何更好的去吸收这些博物馆的知识，我觉得首先你在观览前你要有一定的知识储备啊。我相信现在很多朋友通过上网课，通过看书啊，这个做攻略等等啊，这都是非常好的一个准备啊。第二个呢，就是你要去那边去观览啊，你像我常常是看完书去观览一次，再看书或者是再看更多的资料，然后再去观览啊，一遍遍的，这样的话去回来之后还要整理消化啊，最后达到的目的就是你开阔眼界，让你的知识逐渐的丰富啊。好，我们讲完了这个百科全书式博物馆呢，在十月下旬还会跟大家分享一次啊，欧美六大著名美术馆巡礼啊，包括意大利佛罗伦萨的乌菲奇美术馆、梵蒂冈城国的梵蒂冈博物馆、西班牙马德里的普拉多博物馆、荷兰的阿姆斯特丹国家博物馆、英国的伦敦国家美术馆还有美国的华盛顿国家美术馆啊。好，那我们下一次就十月下旬再见了啊！谢谢大家的聆听。